一首歌是《Rolling in the Deep》。这首歌很难颠覆。今天将会是他在中国的首秀，让我们欢迎接着下来的这位歌手带来的《Rolling in the Deep》。来了 ，Casey。Come on, girl。
这太爽了，真的太棒了。不，我觉得中间那段 rap 加的太棒了，太棒了啊。